我是如何让我家猫配合洗澡的。由于我家猫经常腻在一起，还喜欢互相舔毛，为了保持清洁，就要定时洗澡。但小福特别抗拒洗澡，所以我就使用秘密武器，把臭豆腐水喷到小福身上。当小福去找球泡时，就会被球泡追着打，然后小福就乖乖的跑去洗澡了。洗的舒服吗？再帮球泡洗一下，拿来吧你！这就带你去找他。洗好后，球泡去亲吻小福。你让我的内心荡漾。